前首相纳多斯里纳吉的 SRC 国际公司洗黑钱案今天进入了第四天的审讯，控方第二证人、国家银行财务情报及执法组官员阿兹祖在庭上强调，既不曾接获某方面的通知，已在纳吉的 SRC 案件审讯中做出不实的供证，也没有在所参与的搜查行动有所隐瞒。阿兹祖针对国航搜查吉隆坡拉惹朱兰路大马银行分行的事，接受纳吉代表律师哈德文吉星盘问时表明，他在2015年7月6号从涉案银行获取最后一份文件的34分钟后，也就是晚上10:04左右，到吉隆坡协接警局报案，并根据所充公的文件向查案官说明，搜查行动是应一起抵触反洗黑钱及反恐金融法令第四条文的罪行展开。另外，国航金融情报和执法部分析员穆哈默尼赞则供述，国航是因为怀疑交易涉及洗钱活动，而援引2001年反洗黑钱及反恐融资法令第37(1)(1)条文发出了通函，要求另一家本地银行爱芬银行提供 Isan Perdana 私人有限公司名下3个银行账号的文件协助调查。有关通函和银行正本文件已在去年6月22号转交反贪会。本案第四名证人国航经理阿莫法汉也证实，在去年5月30号移交了8个可作为证据的档案正本文件给反贪会。这名证人就是下令突击大马银行分行的阿兹祖，而阿兹祖在行动后第二天就把搜获的文件呈上。国家银行要求调查官在每一次的突击行动后都向警方备案。马新社新闻台采访报道。